我们前面一节说呢，这个有完美资讯的时候啊，我们可以提高我们的这个价值，大而且这个价值呢会大于这个你的成本。所以我们现在研究说，哎，那我们这样子好像似乎呢值得做这个所谓的这个地质调查。所以呢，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我们要去做地质调查，啊，利用这个新的资讯来更新呢，我们有没有这个使用这个机遇。那这个在做这件事情之前，这叫事前几率，就是说基本上呢，这个呢通常是相当主观的啊，也就是你针对它的所谓的可能的自然状态，也就是说有油或者是没有油这件事情。那这个几率呢，我们前面讲是四分之一跟四分之三，那这个呢通常呢只是呢一个粗糙的一个估计。所以我们现在做的事情呢是做额外的测试，或是地质调查，当然这个是要花费的。所以我们现在做的事情呢是在电脑下面做这个分析，分析好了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个付诸于行动。所以基本上呢，就是现在有这个软体的好处就在这个地方，你不需要真的先去做，你可以先在电脑上分析各种可能的情况，然后针对这个情况的分析的结果，你再来做决策。好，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呢，你就可以改进呢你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估计值。好，难道呢你这个改进的这个估计值呢被称为 posterior，post 呢是在什么之后，所以呢称为事后几率。这边的事情这个事呢指的是你去做一个详细的地质调查。它的这个 cost 呢是3万美金，啊，我们这个单位是以千，所以是30。所以呢你还没有做地质调查之前称为事前几率。然后你做了地质调查之后呢，你的几率呢就可以改进，利用贝氏定理。那改进之后呢，这个估计呢称为事后几率。好，那我们去做这个地质的这个调查。那地质调查呢，它可能的发现有两种可能。然后呢，我们这边呢也是一样，为了教学方便，假设呢只有两种可能，实际的可能呢可能有10种、20种，但是没有关系，它底下的数学呢是一模一样的。好，所以呢第一种可能呢叫 FSS， 这个有利的 Favorable 探测。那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有相当可能的，我们还是要再讲一次，对不对？到底有没有石油？你探测回来呢，感觉上有石油，只是它的几率比较大，它不能保证 100%， 因为石油是深藏在地底下，要挖了才会知道。那另外原因当然就是判读的困难，对不对？因为这个地层的这个结构可能很复杂，所以基本上呢，让你这个做工程判断的时候呢，是有增加它的困难度。所以不能100%的确定，只是说呢，哎，这个极有可能是有油的。那第二种呢是 UN 不利的，啊 ，favorable 是有利的 ，UN 就是没有不利的，所以这个字是不利的意思。油呢是相当不太可能的，啊 ，UN。好，接下来呢我们需要进一步的资讯，这个呢叫条件几率。这一章的描述方法是说啊，这个 Gopher Brook 的老板，他的女儿刚在学校学了管理科学，然后呢他女儿想要帮助他爸爸，利用这套工具来帮他爸爸做出更好的决策。所以这时候女儿就问了爸爸说，诶，那根据你的经验，当你呢做了地质探测，他手上拿到这报告说是有利的，就你去开挖之后，好，有没有油？所以呢基本上呢这个是根据这个先前的这个资料。所以呢这个女儿让她爸爸想说啊，你想想看以前的，根据你的经验，你呢挖了之后有油，难道你再回去看你的报告？所以基本上这个事情都是根据过去的你才会知道，对不对？他说哦，大概 60% 哦，挖出来的油，然后跟你说好的报告。所以也就是说呢，就算你挖出来有油，当时你拿出来报告呢是多少？不好的话是 40%。
所以你怎么知道 40%？ 因为这是条件几率，对不对？有油，然后你的报告只有两种，一种呢是这个好的报告，一种是不好的报告，所以呢这个几率呢 40% 是来自于 60， 1减掉 0.6 便宜多少？ 0.4。 好，接下来呢是第二种情况，就说呢，诶，你的这个挖出来呢是干的，挖出来是干的，然后呢你回去呢看他的报告，诶，还是好的报告，这种情况会不会发生？还是有啊，所以这种机会呢 20%。 好，所以呢你回去想想，诶，如果呢当时是干的，这个地底下是干的，没有东西，它不好的报告的机会多少？就是1减掉 0.2 等于 0.8。 所以这个表呢是根据过去已经这个有做地质探测然后有开挖的结果，所以基本上呢也就是说你拿到这个好的报告，只是说呢，诶，比较有可能啊，这个条件几率是说我有油，然后回去看我的报告，这个条件几率是这个意思。接下来呢我们要算所谓的事后几率，这边的事呢是指去做地质探测拿到好报告跟坏报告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利用这个定理呢称为贝氏定理。所以呢如果呢拿到好的报告，我们想要做的事情是说我们要预估呢到底有没有油，底下到底有没有这件事情。所以根据条件几率中间呢这是转换的过程，首先呢这条件几率的分母就是好报告的几率，分子呢就是好报告跟有油的几率，然后根据贝氏定理可以再给它拆，拆成条件几率跟两个事件的联合几率。那至于这个详细的内容，统计学回去翻一下，统计学老师都有教。最后一个呢步骤呢是什么？是有油而且有好报告的几率，等于什么呢？等于有油然后呢这个好报告的这个条件几率再乘上有油的这个几率，所以基本上呢这个是条件几率的定义。所以呢我们要把先前的资料给它填入进来，我们知道呢原先有油的几率呢 25%， 对不对？然后呢根据先前的经验，诶，你说呢有油然后拿到好报告的几率 60%， 前面一张投影片这个地方，这个呢是根据先前的资料。那同样道理呢，这个我们事前几率呢这个干的几率呢是 75%， 然后这个条件几率你呢是干的，然后回去呢你看你的好报告的机会呢是 20%， 所以算出来呢 50%。 所以你把这个50呢给它填入在这个地方，所以也就是说当你拿到好报告的时候，你要预估地底下到底有没有油 50%。 所以这个到底是好还是不好？这个当然是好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原先呢事前几率呢跟你说有油的几率呢 25%， 现在跟你说呢如果你拿到好报告的，诶，你呢有油的几率呢变成 50% 增加了，所以这是好的。好，同样道理呢你可以去计算，如果呢你拿到不好的报告，你要估计底下是干的，也就是说呢你拿到不好的报告的时候，你当然希望知道说啊它干的机会变大啊，如果这样子你就不要开挖了，因为报告跟你讲不好啊。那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经计算的过程齁、哦、类似这样一个步骤，然后把数值带进来得到1/7。1/7的几率呢等于 0.86。我们原先呢说那干的几率呢是 0.75。现在跟你讲说如果你拿到不好报告，它的几率变 0.86, 又增加了。所以更确定它是没有油的。所以基本上呢这个呢做所谓的这个地质探测可以增加你是有油没有油，有没有油的几率，这个预估呢都是增加的，代表说呢更有信心知道到底有油还是没有油。所以基本上呢这个是所谓的贝氏定理的应用。